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tspawn， 欢迎来到这礼拜的本周我在听。第六名，上白石萌音 ，En wa kirai， 厌倦永远的时光。日本女演员上白石萌音推出新曲，继上一张由 Andrew 主唱内泽崇伦所写的 Happy End 后，在上礼拜发行的由 Yoshika 作曲人南本娜所编曲的 En wa kirai， 从前奏开始就充满着一股浓浓的拿味啊。第五名 ，Saucy Dog。スズメのあくび、麻雀打哈欠。日本乐团 Saucy Dog 与三多利郁茶合作，写主题曲《スズメのあくび》。主唱石原慎也的歌声一如往常的让人放松，歌曲从1分08秒开始的转变是我喜欢这首歌原因，歌词也不断传达着做自己的意念。第四名 Hoshino Gen Kudaranai no Nakani 平淡无奇的时光里。来自日本重头歌手，这首平淡无奇的时光里收录在新演员2011年第一张同名单曲当中。歌词讲述的就算是平凡无奇的生活，普通到不行的时光当中也是一种幸福啊。第三名，脸红思春期，宇宙を開ける，给你宇宙。来自韩国双人音乐组合，这首《给你宇宙》原本为韩文歌词。脸红思春期在今年发行日文专辑，将以往 Red Planet 专辑中的歌曲改编为日文再次发行，听完真的会让人感到脸红红呢。第二名 ，Sumika Equal 平等。日本乐团斯米卡在上礼拜发行最新单曲《Ecode Traveling》，这首《Ecode》也作为动画《Mist》的主题曲，而斯米卡也非常佛系的在 YouTube 上放了这两首歌的 MV， 所以我说要来台湾了没有啊？第一名 ，My Hair's Bad， Kimi ga Umi， 你就是海洋。日本乐团 My Hair's Bad 即将在6月26号发行第四张专辑《Boys》。当中收录这首 Kimi ga Umi， 充满着浓浓夏天气息，尤其是2分04秒歌曲段落跟 MV 拍摄手法完全恰到好处，只能用非常好听来形容这首歌了。这次影片就到这边啦，介绍歌曲有你喜欢的吗？你就在听什么歌呢？下礼拜的本周在听将会是观众推荐曲目，你在听什么歌呢？赶快去我的 Instagram 上留言让我知道吧，就有可能出现在下礼拜的本周你在听上面哦。我是卡子蹦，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。